年轻人真拽。好，谢谢。让路啊！借光借光。好，接过。靠边靠边。谢谢。哪一个？好哦，年轻人有魄力。真的哦。你当什么节？你要看伊那那个吼，叫红的。
这里要往云山步道，然后这边就要回去游客中心，然后我们是走秋海棠步道上去的。